22届台北电影奖观众票选奖得奖的是下半场。我们恭喜下半场，这一回获得了台北电影节观众票选奖的肯定哦。台北电影节一贯的这个精神为台湾电影人服务，今年我们克服了很多困难，才能够成为全世界第一个成功举办的电影节，所以各位，全世界都在看你们。今天、明天的颁奖典礼上，全世界都在看我们。我们的成功会为所有全世界电影人立下典范。谢谢，谢谢。好，中间，好，变瘦体重。好像差不多，就是跟上次你们聊的又再多了1-2公斤这样。哦，应该谢谢。是你人生最瘦吗？不是，我人生最瘦的时候真的很瘦，就是没有到像这样，更瘦。没有，就是还是比你壮。现在还会觉得不能吃很麻烦。有烈姐在就会比较麻烦，因为他刚刚就是一直在看着我说。不准给我吃那个佛跳墙，殊不知他刚去厕所的时候，我已经偷吃2碗。对。他自己的得奖几率高吗？胜算？我自己是觉得应该是莫子仪会拿，对，就这样。对啊。就私心觉得希望他会拿。对啊，没有，其实我也觉得，因为我没有看到那一刻，但是我看到他的那个预告，我非常喜欢，就是很感动。尤其那个对白就是很打入人心。得奖会有奖金啊，你们会想说，假如真的得奖，那些奖金要花在哪里吗？要有10万，你要分给评审。对，还是会分给经纪人一半啊，对吧？没有缺经纪人吗？拼命的工作。要扣税哦，扣税再除了。对啊。分给经纪人一半。哇，今天会很赞。